執行營運總監梁仲乃先生，美中經貿科技促進總會主席楊功德先生，美國司法家協會李少文主席，黃春文顧問，紐約司法琴棋會周榮副會長，要按次序啊，唔好講亂啊。紐約司法琴棋會嘅副會長，司華院嘅藝術總監方士九教授，紐約理事公所李玉田元老。一等到，OK。咁就兩南華會會長伍明峰老師。元紐約三江公所主席黃森蘭先生。紐約開平同鄉會鄧學元主席。知名的藝術家李洪恩教授，知名的師範藝術家黃慕卿教授，愛德華古奇光頭律師確立，全球藝術家聯盟姚繼承主席，紐約福田司法家協會資立業會長，紐約司法琴棋會名譽會長鄭素蘭女士，有請。紐約司法琴棋會董事梁華昭董事，黃多蘭董事，確實不必，我就係，為咗紐約司法琴棋會司法院嘅副院長岑全遠、甘祖國、陳偉區、趙老、黃仲雲、伍如積，請上嚟。就紐約藝南華院殷錦南院長有請，紐約中美互助活動中心含允希入台新文平報何如金名譽社長，紐約開橋後友會李婉倫的李月芳會長，排交方月明館長，梁景芳啊，會長啊，不能冇你啊。哎呀，乜你唔累啊？請大家坐翻埋。
有请指家李春华院长致欢迎词。尊敬的各位侨团领袖、各位嘉宾、各位艺术家，多谢大家光临。那今天我就特别感谢陕中华董事长、梅会长、张荣会长、苏九总监、梁仲礼总监，还有非常著名的书画艺术家李同心老师，著名的书画艺术家黄毛新教授，全球艺术家联盟主席姚继成主席，那个朱丽叶会长今天还没到啊，我们就等一下到，还有美国书画家协会李建元主席，还有王春云顾问，那个我们书画基金会朱祖江董事、苏南联谊会长，还有梁华昭董事，我们的书画基金会秘书长郭世斌先生是担任司仪。我这个展览要得到我们纽约市基金会书画院的国维副院长的支持和帮助，三千元关子洞、刘伟区、陈伟区、赵鲁、王仲云和古玉珍女士，他们都是我们院的副院长。纽约中委物境活动中心韩文熙主任，还有台山文编报何如金名誉社长，还有我们的著名的诗人陈康义，非常多的艺术家集集一堂，还有我们著名的刘光达律师匡立，还带了一个英俊的儿子过来捧场，非常感谢他。这个儿子就像他我们的光头律师这么英俊，非常感谢。仲有我们纽约开侨校友会的李婉伦会长带领我们的校友会的同仁同学在这里支持我，仲有我们的书画家谭豪先生大驾光临，非常感谢。咁呢次展览咧作品就唔系好多，一个长卷已经系压晒呢埲墙噶啦。咁呢次展出呢个《戊戌吉祥》《戊戌吉祥》这个残卷，就是我是在纽约响应我们祖国的习近平主席提倡这个科
建一个和谐的世界。我们不要战争，我们需要和平。那么我作为一个艺术家，响应他的号召，就是人与动物有和谐相处。来，我就画了五个不同种族的小朋友，肤色也不同，他们代表了各个民族的小朋友。动物就是今年是狗年，当然是主角就是小狗了。各种各样的小狗，各个小狗，很多种类的，不会重复的。人与动物就要和谐相处。那么人与动物在街边和大自然也要和谐相处。我们要构建一个和谐的世界啊！总之，在画画的过程中哟，不要让它平铺直叙。在画作里头有很多故事啊，人与动物能互动，人与动物也是朋友，就是这样。那么在你们的背后就是，这个角落里面有机器纽约，是戴安乐那个机器人啊。那么我们李婉仁啊，校友会长组织我们去史丹艾伦这个机器人的这些游览了一天。这个风景确实在秋天夏天太美了。早几天我们的文会长带领我们在董事的带领带下去误区那个基金，但是现在是冬天，又或者叶子全都煞了，没有夏天秋天那么美。我描写的就是夏天和秋天的景色。去年是冬天，我和太太去了苏州跟南京、无锡去旅游一趟，去了参观了那个苏州园林，我马上就爱上它了，幽静古雅。苏州园林那种特有的风韵，常常书练得我入鼻。回来以后，我又去寄情园看了我们的这个景色，就决定用画把它画上来。因为年轻的时候我是学西洋画的，素描、水彩、水粉、油画，后来到20岁才喜欢画国画，我就把西洋画的技巧、临安工艺、远近透视、冷冷对比全都用在国画上面，但是你看起来它还是国画，不是水彩。至于你们的后面这一个21尺长的啊，这个是大草，就是写苏东坡的啊，苏东坡的一首词啊。苏东坡说的，苏东坡一个非常浪漫的诗人啊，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不知天上宫阙，今时是何年，我欲乘风归去，又可重楼故里，高处不胜寒。把他的词写成了一个口草，这个话这个书法成句。
写书法，金文暗官的词，如果你用其他的字体是不好。书法、篆书、扎古文、隶书、楷书、行草，那么最合适的就是草书。你用楷书写不太好，篆书也不行，隶书也不太好，就算你用行书去写还是不够浪漫，一定用草书，而且不要用小草，必须用大草，才能把他这个浪漫情怀表露出来。大草他有个要求，第一，每一行的字不能够重复，有的五个，有的两个，有的三个，啊，每一行与每一行之间这个横距不能够去一样，每一行中直线，一行一行写上来，中直线要左右摇摆，不能够直了。一直马上这个书法就呆板了。所以30年前我的导师就要求我，你要注意写大草你一定不能够太规矩，一规矩马上就死掉了啊。所以练字书法容易，太难，比画画还要难。画画有时候可以改，但是书法也改不了，一改马上看出来。这个画画啊，这个杨里色彩淡了，我可以把它再加一遍，让它的颜色浓一点。但是你在你的书法里头，你一加重新改完了，行家，比如啊，如果我们的教授一看，马上就看得出来。至于其他的作品，比如有李白的系列啊，我献礼，我要崇拜我们的祖先李白，唐朝大诗人李白，所以我就把李白一些题材搬到国画上去。这边用西瓷砖画了两幅大的字，一个夫，一个龙，一个龙字，一个兽。哎，这个是为什么要写两个字在这么大的在这里呢？我是遵照我太太的命令，她要求我这个整览必须要有龙字、兽字这两个大字。我不明我为什么要写这两个字，他命令我，哎，你想想今天是什么日子啊？12月22号，马上就到新年了。那么在新的一年，当然我们希望在座的每一位球团的领袖，每一位艺术家，跟每一位嘉宾，都有龙马精神，精神啊，龙马精神。所以要龙马精神以外，还要健康长寿。所以这个寿写得长长的，高高的，要长寿，把它写的正方形就不同刀了。寿就必须要长，把它拉长。为什么长寿啊？就是这么简单。好了，我不想讲得太多了，太啰嗦。人家说了，李老师越来越啰嗦了，我就现在。只要是感谢各位嘉宾的大家光临，非常感谢，祝大家每一位的嘉宾身体健康，家庭幸福，万事如意。
非常感谢，谢谢大家。啊，阿李院长讲得非常精彩。哇，呢度咧要特别多谢李院长嘅夫人，哎，对大家嘅祝福。哇，你心思好神明啊！啊，真系多谢晒。咁啊，依家有请我哋司马琴棋会嘅岑卓毅董事长支持大家鼓掌欢迎。各位尊敬的嘉宾，今天我们大家一起都是带着很愉快的心情来参观李春华老师的书画展。李春华老师是我们书画琴棋会是德高望重的院长，还有他的对于这个艺术 的造诣呢，就非常造诣非常之高深。他是我们中國傳統書書畫一個嚴格的藝術的標準達到最高峰，而且還有它能夠呢將我們傳統的國畫的藝術轉化為現代的中國的畫一個新的表現。在它現在那幅圖畫的長卷畫那些狗，人家畫呢就畫國畫呢最怕呢就畫狗不是畫手，人畫動物呢最怕呢就畫狗，咁多隻狗，每一個狗仔的神情和它的靈氣都不同，那種的表現方法呢已經達到至境的了。還有呢每一個小孩子小孩女的手他的手呢和他的神情要個擺態，所以畫之中呢就最難畫狗和畫手的了。那幅畫已經表現了他一種個掃描的技法，掃描的技法和水彩的技法和我們國畫的技法綜合在那種將畫之中的表現是一流的。那我呢就簡單地講幾句好了，其他呢我留下黃教授慢慢對我們呢就教導我們對於那個藝術的欣賞，其他呢我就不多再講多了。大家好啊！你估不到我們的董事長是洪家來的，真的洪家講得很精彩。現在有請我們的會長梅振才會長支持大家鼓掌歡迎。各位嘉宾，各位艺术家，我们诗画琴棋会的全体会员，大家下午好。下午好。刚才我们李春华院长讲的话，是对他这个画展一种很好的解读，但是更深的解读，正如我们董事长所说的，留待王茂谦教授大家们讲讲，我们没有这个水准我今天呢一看这个画展呢是琳琅满目，非常感动。我讲两点，第一点，这个画展呢跟特点呢跟以前的没有的，就是诗书画三种元素是构成我们中国传统文人画的重要因素。这个三绝，王教授做到一绝已经不容易了。写诗，我学了60年了，十四岁开始的时候开始学，但是现在还写不好。我们在座很多书法家都写了几十年了。这是当然成为一个书画家，每诗书画每一项都有为我们毕生的经历，何况能诗书画三绝具有呢，是不简单的，不简单的所以呢我们有句话就是什么呢，人书俱老然须归楼，这个人呢诗书画你要用一辈子的时间，你的一个书法
跟那个人一起老那时候在这个炉火纯青的那样，就是我们一辈子的功力。根据我所知，在纽约的艺坛，在我们在座里头呢，能够有三绝的，我所知道的，可能有的我不知道。我们在座的，我们纽约艺术堂有三个人，有三绝。第一个，这王教授，王茂先教授，三绝。第二个，是我们诗画琴棋会的梁景勋老师，梁老师呢？梁老师呢？他是我们老教头。还有一个呢，论年龄呢，是李春华院长。我所知道就这三人，是吧？李教授，你了解了解是吧？你接触过一下三绝，我现在所知道的当然会有更多，但是这三个人，这个，因为有这个李春华院长的影响，所以我们在诗画琴棋会里头呢，一股风，画画的学写诗，写诗的学画写字画，我呢就跟着李春华老师学画梅花啊，学写字。现在我们董事长呢也开始学写字，汪秘书长呢也开始学写字，我们王新仁先生呢也学写字，但是写得很好的。王新仁先生写的是非常好，是吧？李老师写的非常好。这个画画呢，他们写诗，让呢就是这种交融，就是这样呢，我们会呢的艺风才比较全面。才能发展怎么样？这个我刚想跟你讲讲呢，就一个三绝呢是非常重要的。这李老师今天提供一个典范。第二点呢，我在刚想的，就是李老师不仅画品好，这艺品好，而且是人品好，他是德艺双馨，这不容易。一个人画画画得好，还有人品好，他的作品才是真正好的。所以呢，在当今的社会，很多虚名浮利那种风，在社会上很流行。这个李院长呢，就是这么发现，顶着这种邪风歪气、浮名虚利，那个在社会的那种邪风是。我们要顶住，保持我们正定的纯洁。所以呢，这个李院长呢，我自己认为他是我们诗画琴棋会一面旗帜，一个很高标，一个典范。所以呢，我们向他学习，不仅学他的画画的多好，还有学他的人品，做到。德艺双馨，我讲的很多了，我最后就讲一讲郭秘书长当时说的。这个呢，李院长有今天成功，其中一个重要原因就是太太支持。李太太，当李春华老师还是小时候在农村学画的时候呢，李太太就在旁边看着他了。青梅竹马给他支持，几十年来给他支持和鼓励，所以呢，李老师才有今天的成就。看见了，并且呢，他是相夫教子。你看他儿子很帅，和女儿也养女，一个很幸福的家庭。所以呢，我在这个场合呢，我们代表的诗画协会。也对李太太表示一个敬意。谢谢大家。梅振强队长讲得好精彩，非常精彩。三绝的人才真系好少。梅长依家咧，
受啊李春华老师嘅影响啊，依家一搏命学师范，一搏命学画画，佢都好快脆成为三俊嘅人才啦！啊，以你咁嘅聪明，真系得嘅，继续努力。依家咧就请开平红庙会大学原主席讲话，大家鼓掌欢迎。各位啊，藝術家，各位啊，僑吏，各位新聞界的朋友，大家下午好。我哋今日好高興，得到李春華大師嘅邀請嚟參加佢嘅畫展。咁我哋喺度啊，恭祝佢哋畫展圓滿成功，祝在座各位身體健康，萬事勝意。多謝大家。多謝鄧主席。依家咧有請美國師法家協會李兆文主席講話。尊敬的各位嘉賓、書畫家們，大家下午好。首先，我是代表美國中國書畫家協會来祝贺我们李春华书画艺术展的圆满成功。这次我们看他的作品，大部分是高手的。我为什么书画家协会要邀请他做我们的评委会主任，跟书画家协会的副主席？因为由于他的高水平来给大家做评委，但是做评委也是不容易的，也得罪了很多人。因为艺术这个东西不是网的东西，但也说起来也是网。但是你做一个评委，你去讲人家作品怎么怎么样，人家听了以后，有人会高兴，有人不高兴。这个我是在外面经常听过的，但是我们说这个是没关系的。另外呢，李春华跟我们是哥弟之称啊。我们平常外面活动的时候，都是我们两个商量完以后，我们该做了什么活动，我们大家一起做。这个另外一个问题。第三个问题呢，就是我们今年是纪念中美建交四十周年，然后呢，我们艺术家以书画的形式来传播中国文化，我们也是传播者，中美建交的使者。最后，祝我们书画家们嘉宾们圣诞节快乐。OK，Thank you。多谢李兆文主席。现在有请纽约书画球旗会董事兼营运总监梁仲乃先生讲话，大家鼓掌欢迎。各位来宾、各位红人、各位新闻界的记者朋友，大家下午好。咁頭先咧，個個咧已經我哋啲前輩啊，我哋啲院長啊，我哋啲董事長個個都讚咗我哋阿李老師嘅造詣好深啦。咁啦，客氣嘅説話我就唔使讚啦。不過有人問我點解會叫阿李老師嘅？其實咧，我都跟你李老師學嘢啊！真係，如果大家要想學嘢嘅咧，就是、李老師係一個最好嘅老師。咁咧。我在這裡說的呢，就是大家讚難讚下，咁就大家紅呢睇下啲畫嗰陣，如果紅必中幅畫有緣嘅，咁就希望我哋以實際行動呢就支持啊李老師。我希望呢大多數嘅畫呢畫紙變成銀紙，咁先係一實際行動支持啊李老師。聽你哋話係咪啊？係。講係冇用嘅話，我哋要實際行動支持啊李老師先得噶。因為我本身是做生意的，咁咧行埋去都是講銀紙的，我當然咧冇銀紙又唔得喎，係咪？銀紙唔係萬能，佢係冇銀紙又唔得喎。咁我哋希望啊，李老師嗰啲畫紙變銀紙，啊咁咧就係實際行動支持李老師啦。咁咧客氣嘅説話又唔使講，希望今日咧就有嘅畫展圓滿成功，同埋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下午。多謝大家。梁董事講話真係好實際，的確係事實如此，即係畫變成銀紙先係啊，銀紙。
哎，多謝曬，依家有請。李氏公所李玉同元老喺度啊。開會。哦，喺度啦，喺度啦。哎呀，哎，頭先咧請你剪彩，你趕唔到，依家請你講啊。哎。多謝陳生。唔好意思啊，趕到嚟啱啱入口，頭都幾疏。乜嘢都唔使講啦，恭喜啊！李津華，大畫家、大書法家，創作，可以講，人哋成日講話琳琅滿目啊，依家真係滿目啦！咁啊，睇幾多靚嘢冚曬喺度，咁我唔阻大家時間，就俾翻大家啲時間，大家慢慢再欣賞我。多謝你哋，恭喜你哋成功啊！多謝不冷，在我们孔子大厦里面更加的热气腾腾，对，琳琅满目，大家欢聚在一堂，很高兴。刚才朋友们也说了，中美建交40周年，中国的改革开放40周年，还有接下来就是圣诞节、新年，再接下去又是我们中华民族的春节节日，祭谢，全部都一直贯穿下去。感谢李春华先生带来了这么精彩的画作，在这里我代表美国东西方艺术文化协会祝贺画展圆满成功，祝大家节日快乐，节日太多了，一个个的节日，大家健康快乐，永远的开心，开心每一天，谢谢大家，谢谢。啊，现在李鸿先教授，哇，怎么感情有力，又有感情，啊，多谢，依家有请知名的司法。书画艺术家黄慕卿教授讲话，有请大家鼓掌欢迎。大家好，我这个开门见山啊，大家都知道天时不如地利，地利不如人和，今天的盛况足以证明李春华老师人和的成果。刚才我们黄那个梅会长讲啊，人品更重要，今天这个盛况啊，就证明了他的人品得到大家的喝彩。大家可以看看前面，你看有多少画栏。事实胜于雄辩，所以他在这一方面呢，已经得到了大家的公认。那至于说他的书画、诗歌如何，首先我说，中国的诗、中国的书画都是表现创作者他们的心意。我们画画叫做写意，可是西洋画不是这样，这是我们中国几千年来很有特色的一点。
而刚才李老师已经介绍过他为什么要画这个长卷，足以证明他在绘画上有非常深入的了解，有非常好的功力的表现，给我们有一个很好的机会来欣赏。我们今天讲说发扬中华文化，什么是中华文化呀？今天在座的四边就是中华文化的再现，写你胸中的想法，画你心中的想法，这是中国书法、中国绘画的特色。那眼睛看到的这个长卷，在全世界只有咱们中国有，只有咱们中国有这个长卷。这种方式，其他的各国都没有。让大家了解我们中国的这个绘画是有它的独特的一面，那中国的书法也有它独到的一面。刚才我们贵宾讲诗书画三绝，但是我现在要告诉我的感觉，它是五绝。为什么它是五绝而不是三绝？我为什么要再加两绝？是哪两绝？你去看他的书法作品，你去看他的绘画作品，没有一章没有盖章的。但是这个章可不可以乱盖啊？绝对不可以乱盖，必须对于金石学有研究的人，他在盖的一个恰当的图章。但是你书法好，你的国画画得好，你的诗作得好，你的金石有研究，可是你的根是什么？你的根是中国的人生哲学。刚才比较 李老师讲他这一幅长卷，就讲到人给自然的和谐。其实不仅仅是这样，人要给自己要和谐，人要给别人要和谐，人要给外在的环境要和谐，人要给老天爷和谐，这才叫做天人合一。而李春华老师把这个意思写在他的画作里，写在他的书法里，表现在我们的面前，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感谢他。我不知道大家怎么样，我个人以为我以李春华老师的这个成就这个表现为荣，他是我们的代表。我这个是实情实报啊，我要在这里更感谢琴棋书画会，在这里默默耕耘了二三十年，今天有这么样子的一个贡献呢，来证明默默的耕耘没有白费。刚才有一位我们同宗的王，姓王的，哈哈，这个给我分享，他说我们千德堂啊什么都落后，就是书画活动蓬蓬勃勃，是吧？而蓬蓬勃勃的最有成就展现出来，又会写书法，又会作诗，又会画画，那就是李春华老师。所以啊，我们要向他学习。
我们要给他合起来，携起手来，共同为我们华人来争光，为发扬民族的文化来努力，这样才真正要我们文化复兴。中国人、华人在世界抬起头来的一个方法，让我们团结在一起，我们互相勉励啊，我们不要互相来批评，我们互相来团结，我们在海外发扬这个，也让国内的人也看看我们在海外的实际的努力，让他们也能够给我们一样真正的在发扬中华文化，那就是我们最大的盼望。不知道各位同意不同意？谢谢各位。多谢阿龙教授的鼓励。我哋各位艺术家就系响广大嘅市民之中得到不断嘅鼓励，先至并肩前进，加强团结。我哋嘅步伐系一步一步咁向前行嘅，我哋唔愿意停低喺呢度。我相信在座各位嘅侨团领袖、各位艺术家，都是会昂首阔步继续前行的。多谢大家。多谢多谢林教授的讲话。鼓励我们的司法和艺术家，我们一定要团结。互相鼓励。有鼓励，有发扬正气。今天大家携手前进，为发扬中华文化作出自己應有的貢獻。講得多謝啊，黃教授。依家咧有請全球大術家雷孟耀繼承主席。坐下，大家鼓掌，歡迎。各位大家好。那個因為不能再這樣時間，就是簡單的。就是说李振华先生他就把他这个长线放在首要位置，我觉得他大家都讲各个方面，我就讲一个，只要他表现的是一个，我觉得他一个很好，很应该就是艺术家必须要发扬的理念很重要，就是他要理念拆开两个字，理是理想，念是你的愿望，他表达了他的理念是个和平理念，和平的理念实际上认为，因为很多艺术家曾经一段时间都是自我表现，不管什么，不管别人能不能理解，不管对社会有没有作用，只要自我的愿望，自我想怎么想啊，自己心里怎么一种感受表达出来，人家接受也好，不接受也好，我就是表现，他就纯粹的表现主义，他不考虑社会影响。不考虑社会功能，也不考虑等等那些，他没有那种健康的。我说，李振华先生，他有这种健康向上的，就和平，我崇尚的是和平。那么我们的，我是主要代表就是艺术家联盟啊，刚才来通过了这个李先生的这个报道。那么他的这个和平，我们艺术家，我们也一直崇尚，通过我们的才能。通过我们的技巧，通过我们各个方面的，就是反正是利用我们的手段来表现我们艺术家是能表现什么，表你通过我们的艺术作品来弘扬，来宣传你的理念，目的什么，目的是想把人类，把全人类的生活，我们周边的生活更加美好，是吧，创造美好的生活资源，创造美好的生活信息，提供大家，这是我们的理念，所以我们艺术家应该有这种健康理念，啊，所以呢，在这种前提下呢，我们最近，当然我这个是简单讲一下，就我们最近讲到，我们现在创造这么好的人文环境，
这么好的现代化的文明，几千年历史沿用，我铸造了这么好的文明，科技高度发达，但是存在一个最大的危险。那么我一个就是最大危险，我当然我有什么概念？全球人类到了最危险的时候，我突然就这种讲这种话，大家真的可能很惊讶。其实讲的一点都不惊讶。现在全球的核武器可以毁灭人类40次甚至50次都不止，而且呢，现在大家世界各国的都在拼命的搞军备扩张，拼命的生产这种大型的毁灭人类的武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说咱们这边放的突然发动战争，突然哪一个随便放第一个原子弹，人类全球毁灭一大半，我们创造的文明全部完蛋，对不对？所以说，我们大家艺术家都有一个理念，不光是艺术家，所有的人民老百姓都希望生和平的环境。但是，这种危机实际上每时每刻都在出现，一旦出现它就完了。所以在这个理念下，我因为强烈的想法，我身上5年前我就想的就成立一个就是以和平为主体的一个团队，想来想去就要成立一个叫做和平共和国。好几个人已经同意了，我已经运作了好多年，现在有起码10个人都是蛮有影响的，都同意了。我们的办公室呢，现在设在那个联合国买下来了一个房间，联合办公室，然后在金泽西搞了1800亩土地。你说一个和平共和国必须有个土地啊，完了为什么呢？我们把它好的就是和平理念的作品，我们尽量创造一些和平理念的作品，把这个原地整出来，让大家去参观，不断的宣传弘扬这种和平理念，尽量避免这种人类的危险，就是这种唯一就世界末日的到来，尽量避免。现在我们是艺术家全人类唯一要做的工作，也就是说阻止这种世界末日的到来，这是我现在真心感谢。好，谢谢，就这样。多谢全球艺术家联盟主席姚继承先生的发言。姚继承先生的发言有几宗旨，就是和平。全球的艺术家用遵守和平这个立足点，我们的艺术家有共同的责任宣扬和平这个理念。我们祖国伟大的领袖习近平主席就是强调要构建一个人类命运共同体，就是说全世界所有人类都要和平相处，发财，但全世界一起发财，大家都发财，和平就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共享的，不是某一个国家独享的，就是这么简单。所以全球艺术家人们由我们这个姚继承主席去坚定这个理念，对于我们所有的艺术家来说是一个幸运，我表示非常感谢。多谢。那么非常正确，应该有请美国 AHB 集团的董事长，我们诗画琴棋会的名誉会长郑素兰女士，讲话，大家鼓掌欢迎。尊敬的各位，尊敬的各位的大师，大画家，尊敬的各位领导朋友们，大家，圣诞节新年好。今天非常荣幸跟非常高兴的参加李春华大画家的邀请，我非常的荣幸开心看见了这些这么漂亮的画，我特别的激动。我从小到大呢都特别的喜欢画，我记得我小时候的时候哭了不开心的时候了，我爸爸呢都画个瞎了一叠的
虾或者是那个螃蟹，给我，就是说今天有虾吃了，明天有螃蟹吃了，其实呢，这是一张画，一张纸，我就不哭了啊，我就很开心的啊。所以呢，我从小呢到大了，都特别的尊敬所有世界上的诗人、大画家，尤其是我们的梅振才会长。因为为什么呢？他也特别的好。我好多年前的时候，我认识，就是我们的武尊山校长，他跟我们的家族呢都非常有缘，跟我的老爷子很好的朋友。我去拜访呢这个就是武校长的时候，就是看到梅振才会长了啊。在武校长的介绍下，我深深的感动，就是我觉得梅振才会长的人格非常的好，他怎么样照顾我们的武校长，怎么样，我就感动了。在我心里面，从那一刻我就已经有一个很深刻的印象。当他办起这个全部琴棋书画的这个很好的就是一个团体的，我就很开心，而且从心里面祝贺每一位大画家、每一位大诗人，希望你们发挥你们的潜能，把中国的文化发展得非常非常的淋漓尽致。我刚刚就是邀请了，就是北京钓鱼台国宾馆刚刚回来，我在那边呢足足住了两个星期，在国宾馆我也看到了，就是安排那个小日本的安排首相呢及主席邀请他，我也很荣幸呢在那里找过了红地毯。我以为他呢就是把我拥出去了，恐出去了，就是因为很多保安呢进来，我很有点害怕。可是我还没有看到很多国画，我心里都憋着了一团火，我说好多名画我还想看，还想照相。可是呢后来呢就是马全仲那个老总呢，就是在五代元老在那里，毛主席在的时候他已经在十几岁二十岁已经在那里工作的了，他每一幅画都每一个古董他都跟我说，我一共去了5次，可是每一次去到的时候呢都是看到无数的国画，漂亮极了，高级极了，很兴奋。我说如果我们广东人，我们台山人有大画家有些诗，那就进了钓鱼台国宾馆吗？他说可以，只要你能就把他们的真正的中国文化发扬告出来，你可以带他来，就是给我们面试，知道他的画是怎么样。如果摆得进来就是钓鱼台，你说我多高兴呢，因为我是广东人，我是台山人，就是我好希望我们在座的每一位画家能就有机会把他们的画放到国宾馆钓鱼台去，好吗？我今天非常激动，他是李春华老师呢，就是他的画呢非常的有文化水平，你看他小孩画得多天真多真，还有那个动物的眼睛毛什么的都描写得非常非常的精细漂亮啊，他们一定从心里带着一种很好的感情去写的。还有他的太太肯定是一位言耐作，如果他们的感情不好，他肯定不会写出那么真那么好的画出来，对吗？我非常的高兴荣幸祝贺我们今天的李春华大师的画展圆满成功，祝各位新年幸福快乐，谢谢大家。多谢啊，郑总统主席的鼓励，非常多谢。大家司法家听唔见嘛？阿郑素兰女士咧，董事长咧，想介绍你哋啲作品去钓鱼台，北京钓鱼台嗰度展览啊，嗰度摆喺嗰度啊，你大家努力嘅。因为是我是这样的，我这一次呢。
结果呢，那马全仲董事长呢在那里是总管了五代，光泽门主席、邓小平主席、吴锦涛主席、吉主席都是他在那里管理的。后来他帮我申请了，就是我终于住在当真主席曾经住过的地方，参观了他的花园，参见他那里很多的国画，真的是那些字啊，我看我们琴棋书画那些大画家大诗人的画也跟他们差不多。明白们在讲什么了？我希望你们真的有机会跟我这个广东人也有面子，我参加这个琴棋书画的团体里面也有个面子，好吗？大家一起努力。 OK， 谢谢大家。好嘞好嘞，多谢多谢。哇，郑秀兰女士咧就钓鱼，不得钓鱼台宾馆咧邀请过去住咗好多次噶啦，呢次佢住咗两个礼拜，我哋望都未望过，真系好开心，好高兴！大家诗画家画家努力，一定要唱我哋老养诗啊老养嘅画家嘅作品送入去北京钓鱼台，好嘛？兩林話會五名副會長講幾句鼓勵嘅話，誒頭先請你剪彩，你又揾唔到依家講話，誒講多啲啊，誒講多啲，係啊，我哋都係我哋嘅老前輩啊，兩林話會嘅會長啊，係好多學生啊，學生好出色嘅，所以恭喜先，多謝曬，恭喜恭喜。大家好，當你聽到我大家好嗰句咧，因為我係召集商標嚟嘅，第一句咁講過啦，所以聽見呢句説話咧，就係我哋上嚟講嘢咁解。首先恭喜李春華老師，佢嘅大作，佢嘅名氣啊，中外已經係傳遍海內，佢嘅同時佢嘅作品啊，佢嘅所有一切咧。剛才各位大師啊，同埋先輩們已經係落嚟，前輩們已經係講過曬啦，嘅，你都唔需要再點樣去特別去光目金火嘅。Okay? 至於佢嘅作品啊，點樣好法，點樣法，各人見不同嘅。Okay? 不過淨係睇呢一篇啊，長卷嘅巨作啊，已經夠震撼啦，可以講。我俾人睇過，可能本來啊見識少啦，咁嘅佢佢作真係未人睇過，的確非常專業。但係不過你聽嘅但係喎，你梗係講反而傳，梗係唔錯啦，唔係咁意思。但係啊，藝術界方面嘅嘢咧，就出個觀點與角度，呢個係可以講係。普通的文雅啲嘅講法咧，啊，有個粗俗啲嘅講法咧，即係話一樣米養百樣人，個個性情唔同，喜好不同，所以喺文藝界方面嚟講，有一樣嘢喺初我哋中國最初啊一篇論文嚟講咧，可能就係曹丕嘅典論論文。劈頭一句咧就係話文人相輕自古而言，即係話由佢下邊嗰個人個富藝同埋班富咧百同一家，藝術界咧大家一樣咁平衡嘅時候咧，你想佢寫佢寫個復字邊嘢咧係三難，即係難難難咁解，即係冇人話會復得你。點解咧？正如所講。文章就是自己的，下面那句不想說，是個操作，是不知道誰安的而已、okay? 總言之，不同的人對不同的觀感，藝術界有所謂畫界方面有工筆、義筆、大義筆，有抽象、有寫超現實的作品、okay? 不同的嗜好的時候，觀感其他不同的作品的時候、okay? 他未必能夠肯定就算你幾好幾不得好，因為唔係
好多人有時睇我去博物館睇嗰啲畫，邊個咩大師嘅咩作品，翻嚟講問佢點樣嘅感想啊？佢話好畫得好好，但係我唔中意咁講，一句已經否定咗。點解咧？因為唔係個本茶啊嘛，係咪講啊？咁所以咧，藝術界方面咧，我哋唔好話一定要，因為世界上冇一樣嘢能夠滿足任何一人嘅。OK， 梗係你幾好幾咩嘅時候，都有啲唔妥。佢梗有啲又有啲微言，所以咧，我哋做藝術嘅嘢時候咧，誒，尤其好多新進嘅個朋友 ，OK， 我哋畫畫做乜嘢都好 ，OK， 唔係滿足時人，而係要滿足自己，自己中意畫乜，中意咩時候，中意時候最緊要。所以咧，今日咧喺度發篇謀論啦，冇冇都係咁，不嬲我都不嬲咁嘅諗嘅。總言之，今日你哋好幸運，能夠睇到啊大師嘅風範同埋真才出學，多謝多謝。啊，多謝阿伍明芬會長嘅發言鼓勵。我哋諗入嗰個嶺南畫會咧，響伍明芬會長嘅帶領底下，人才輩出。好多傑出嘅人才咧，都出自嶺南畫會嘅，啊，阿曾哲啊，黃仲雲啊，等等等等，好多傑出嘅畫家都係出自嶺南畫會。我哋希望不久好快脆啦，因為我出邊門口黐喺嗰條柱。嗰幅廣告啊，就係關於今日呢個廣告，我要擔任去孔子大廈嘅 office 蓋個章落去。如果你唔蓋章，佢搣咗你。我蓋章嘅時候咧，伍明峰老師佢哋嶺南畫會咧，又係喺度篤旗喺邊日日展覽嘅。咁啊都，我希望在座各位嘅橋梁嘉賓同埋藝術家，到時嚟捧場，捧場嶺南畫會嘅展覽，就係喺呢度。大家注意報紙，睇幾時有嘅消息，我哋就嚟呢度捧場啦。我哋喺度預祝嶺南畫會嘅畫展大獲成功，多謝。多謝啊！大家多啲時間嚇。依家有請知名嘅。書法家、雕刻家李春華老師的好朋友黃金華老師請上來講幾句啊，黃金黃之華老師有請啦，來吧，講幾句鼓勵啊，你的老朋友啊，來吧，这位老朋友，你不讲这哪里行啊？啊，谢谢大家，认识一下，我叫黄金华。今天看了那个李春华老师的这个展览，非常高兴啊，尤其他的这个大长卷呢、啊，这个写的很有气质，非常非常佩服啊。这个李春华老师呢、啊，在这个我们这一块呢，也是比较有名气，而且，学习这个书法的时间。也比较长，我是写书法的，所以我只能讲书法，啊，其他没有什么讲的，关键是要谢谢李春华老师今天的展览，这个一个是传承，第二个就是对这个学书法的人是一个很好的暴露和学习的机会，谢谢大家。啊，王金华老师啊，老师因为非常著名的书法家，很有名啊。啊，周哈啊，黑人啊，好有水平啊！佢不過個人好大條啊！啊，佢喺嗰個波士頓展覽啊，佢又好犀利嘅啊！咁啊，依家有請我哋書法人聯會嘅副會長周榮副會長上嚟講幾句鼓勵嘅話，多謝啊！各位在座的文化先生、各位橋領、各位朋友大家下午好、其實我就跟李春華
老師啊，一個詩畫球期會嘅組織，平時都好多嘅接觸，好熟噶啦，即係大家。咁啊，我覺得李春華老師咧，佢嘅特點就係巨幅長卷啊，呢啲就比愛好藝術嘅人咧就比較難啦。但之前睇佢嗰個林肯像啊，嗰、那個齊白石嘅像啊，都係巨幅製作。咁啊，同埋呢幅長卷咧，就蘇東坡呢幅《水調歌頭》又係長卷。特別係我後面依家展響中間嘅位置咧，咁呢幅咁嘅長畫咧，亦都係即係證明咧，佢有佢嘅獨特嘅一面，都值得我哋欣賞。咁啊，其實就我哋詩畫球迷會咧，就呢班咁啊同學咧。咁啊，除咗喺呢度展示佢個人嘅藝術成就之外咧，我覺得更重要一個意義咧，就係我哋中華文化嘅風雅藝術咧，就能夠喺海外發揚。咁啊，而家咧大陸咧個文即係文化復興咧就好緊要啦，但係我哋海外咧就能夠借助我哋呢班咁啊文化嘅星出。文化的精英就能夠嚟響呢度咧，同佢內外呼應啦。咁我就覺得甚有意義啊。咁我希望咧，借助李春華老師呢個展出，當後咧，我哋都要鼓勵大家多啲辦呢類咁展覽，豐富咗我哋社區嘅生活啊。咁啊，多謝大家。依家有请原三公公所嘅主席黄三人老师啊，上嚟讲翻几句鼓励嘅话。其实要跟上这个郭老师，因为你们在座的都是大书法家、大画家、大艺术家，就是我在这下上面的，我是一个学生。我现在要感谢这个京东人家接到我诗画群一位两个老师啊，一个陈文清老师，一个李春华老师，也要谢谢这个梅会长。这个梅会长的学术精神比我还要厉害，他本来是四种题下的，他的诗是很知名的，非常好，现在他的字法都好，所以我现在同意让我们郭秘书长的，他也是三全。那么现在因为时间的关系，我非常谢谢感谢李老师的这个专栏。李老师呢，刚才不是有一位女士讲吗，要到这个国宾馆的什么，我的要求他这幅画以后到人民大会堂去。那么现在我不懂讲，因为他是我的老师，我不会写字的，他一个一个教。那么我那个时候只能写一层、两层、三层的这个小康，对我老人来讲，那我补充一下，这个郑东的讲，接到我两个老师啊，他讲老人家了，你看他多少岁啊？这个老师的年龄都比我小啊，我是大概近十万元的是。最老的学生了，77岁才开始学，现在我79岁，3年了。3年以前我不会写字的，那么李老师辛苦的教我，我呢也比较勤快的这个学。有一次他就讲你不能专门写一层、两层、三层的，我讲李老师写的小我不行，我的眼睛也不行，写的大我也不会行。他第二次就送出我很大的笔，那么结果呢，他写一个我学一个，他讲你这样学不行，要慢，不能看这个，好，他也慢我也慢，那么结果我有一点点这个进步。为什么呢？他这样一来，这个来进去是324个字，我们到这个324个字呢，不是字，是324个美女陪着我们一起来写，所以我们
虽然我没有进步，但是我一些有开心，就是这样。谢谢李老师，谢谢大家。多谢啊，黄生文先生的发言啊，大家欣赏啊。呢份就黄生文先生嘅写难平罪嘅。哦。呢首诗又佢作嘅。书系佢作嘅，字系佢写嘅。呢边都系，又系黄生文先生嘅说法。字又系佢写嘅，书又系佢作嘅。咁佢黄生文先生依家咧，由于阿梅会长同埋黄生文先生决定要出一本书集，啊，呢个集字嗰个书集咧，就准备今年啦，睇有冇办法完成。就响王羲之嘅《兰陵序》，就是在王羲之《兰陵序》里头。挑出一只字出来，组成一个诗七句或者七律，你不能自由创作，所有每一个字都出自这个《兰陵序》，这就非常困难了。那现在这个诗都是王羲之先生的，现在王羲之先生专什么呀？不写其他的。专攻王羲之的《兰陵序》，我们一个星期辅导他一堂课，两个小时。临就是第一步，字帖里头的字有多大就临多大。全篇《兰陵序》临了一次又一次，第二把它放大，这么大，每一个字。除了临以外还要默写，不准看。你临又认认真真的去临，学他的技法，学他的结构，学他的用笔，啊，学王羲之不是学我的。第三，中等大的字全都学完，学了一篇都叫用报纸。我们大的字这么大，每一个字非常大，比这块板还要大。我写一个，他写一个，将王羲之的就放大，用大笔写。除了临摹以外，还要默写，不准看。看你默写出来的跟原帖像不像？不像，重来。那么我们共同学习了两年，那你看。谁能够在两年之内得到写王羲之《兰陵序》的水平，能够和王生人之章相比肩？谁敢说？没有我，叫我看，没有人有哪一个专门写《兰陵序》的，能够比得上王生人之章。啊，我最清楚，整个过程有小字。大一点的，再大一点的，王先生身上就是肩膀，叫你，因为我想来想去就是，为什么王羲之的字得到王先生身上这么喜欢呢？想来想去，最后一个答案就是，王先生身上就是东晋的王羲之大司马家的祖孙。唯一的解释就是这样。王先生，两次，啊，谢谢。啊，真系唔同啊！原来黄生老师系王羲之嘅后代，真系唔记得咁快学得咁快咯。喂，依家时间啦，好长啦，大家讲话简洁啲。我知，简洁啲啊，埋咗好精彩嘅内容，依家我请。抗记的董事长，就中国艺术馆的馆长邝业明先生，讲翻几句鼓励嘅话。你是大帅哥嚟嘅。各位来宾，各位朋友好。
頭先咧，佢有人講我藝術，我唔係藝術家，首先我先唔係藝術家，我只係愛好寫字，啊，唔係藝術家。藝術家個名咧就碌落嚟好難甩嘅我咧，所以今日咧就首先咧預祝你大家聖誕快樂、新年快樂啊、身體健康，同埋咧就覺得祝呢個李春華嘅書畫展咧成功圓滿，多謝大家。多謝啊，劉先生嘅啊支持同鼓勵，我哋最重要的邀請。我们书画前进会书画院的艺术总监方教授、方书锦教授给我们发言。各位好啊，这个下午好，我呢是个和李春华老师接触了很长时间，我觉得呢以上的来宾陈董事长和梅会长对他的评价非常中肯，非常到位，非常好。我的不称呼他了，我呢就现在代表，因为我是我们书画评审会的第一任院长，我代表我们书画评审会的这个所有的成员，对吧？表示对今天来的这么多这个来宾表示感谢。再一个呢，就是我对李春华老师呢，有这几点比较突出的，对吧？第一，画如其人，对吧？你们仔细看，不管他的绘画也好，他的书法也好，都是很认认真真的，对吧？他这点呢，就和他的为人一样，对吧？是很认真的一个人。对吧？梅会长讲的，对吧？讲的很对，对吧？他的书法，对吧？他的绘画和他的为人是一样的，对吧？我感觉到这个李春华老师是值得我们大家学习的。我们搞艺术的，首先要做人，人正，他的艺术也是正的。所以李春华老师在为人上面是我们的学习的榜样，对吧？这一点我感觉到李春华老师做得很好。所以说呢，大家这么来这么多，王茂贤老师、王教授也讲对，从这个场面来看，就证明大家对李春华老师的，对吧，一种敬仰和评价，对吧？首先我感觉到李春华老师的为人是值得我们学习的。第二个点呢，我感觉到呢，李春华老师他有很深厚的中华文化的这个体育，但是呢，他现在在美国。他又肩负的一个任务就是什么呢？在中华文化的深厚基础上，善于学习西方的东西，他把这个西方的东西呢融合进去，比如说他画的这个苏州园林，因为我苏州几大园林，我就住在苏州园林的对面，我住了30年，所以我看到这个李春华老师表现的这个东西，我感觉到很亲切。对吧？我感觉很亲切，对故乡的一种怀念。但是呢，我感觉他又很新，他又不是纯传统的那种画，他就把他自己从小和中年学到的一些西画的知识，很好的融合进去。我感觉到呢，这是我们在海外的艺术家、书法家、画家、文学家应该学习的一个东西。就是刚才呢，这个那个我们那个名誉的理事长，这个我们书画厅就是名誉理事长，他讲的，对吧？他住在教育台部国宾馆，对吧？看到一些很好的绘画，对不对？我呢也刚好，我呢在9月份呢，我也是住在教育台国宾馆，又在人民大会堂。这个参加国宴，也看到很多优秀的绘画，我觉得呢，那些绘画、那些书法，老实说，都是经久考验的，对不对？我感觉到呢，李春华老师在我们这边是做了个榜样，对不对？人正，艺术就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他在这，我们区别于大陆的艺术家。中国美术家学会第9届代表大会在北京召开了，它这里面就有一点，
就是我们如何在当代能在继承传统基础上，如何能吸收西方的东西，这是第九次，就是现在的在全国代表大会提出的这个。所以我感觉李春华老师呢，他在第二点，他在这个中西结合上呢，他做出了探索，对吧？这人是我感觉的是非常不错的。第三点呢，我感觉这个应该向李春华老师学习的是什么东西呢？就是我的作品，对不对？如何能反映我这个深刻的思想，对不对？能如何能结合着现代，对吧？他这个长卷就说明这个问题，他考虑了，对吧？世界和平，他体现了，他把几个这个世界上代表性的人种，对吧？通过小朋友和自然的和谐和动物界的和谐，对吧？融合在一起，对吧？他这个作品就有思想性，有时代性。因为这次我在北京参加的这个高端会议，对吧？也受到中央的高度重视。随着我在会上发言的时候呢，是高端的学术会议呢，我就提出了一个桥派文化艺术。现在这个在大会上呢，也得到大会的一些专家的肯定，对吧？您广东人岭南画派，它为什么形成了岭南画派？它是以地区的名誉，对吧？它结合地球特点，对吧？它形成一个画派。我们是华侨，我们自己的东西，对吧？要形成我们华侨的画派，什么派画派呢？就是桥派，对吧？它有深厚的，对不对？中华文化的底蕴，但是它眼界又开阔，对吧？李春华老师这个话，他就是，对吧？他站在我们华侨的立场上，他更开阔，看到世界。刚才这个姚继承主席讲得很对，对不对？要看到世界的危机，要看到世界的危机。我们作为一个艺术家来讲，如何能把我们的艺术里面体现出这种时代的特色，这种思想，对吧？这种思想。所以说呢，我自己感觉到呢，这个李春华老师呢，在这方面呢，这个做得非常好，对不对？我们自己呢，这个因为呢，我也是住在钓鱼台国宾馆，我住在周总理的大楼的前一个大楼，但是我具体几号大楼不讲，这个不太，那里面一些绘画，有的是我老师画的，有的是我的朋友画的，我感觉到非常好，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这个名誉的这个董事长的名誉的会长讲得非常好。我们这个书画院，我们这个诗画全球会，我在纽约看到很多很多，但是像我们诗画全球会这么样认认真真的在海外传承中华文化是不多的，对吧？在传承中间有创造，对不对？而且呢，我感觉到梅振才还有我们的董事长，老实说，在这个整个的十几年来坚持这样子做很不容易，很不容易。所以说呢，我感觉到呢，我们书画基金会还有我们的书画院有像那个李春华老师这么这个杰出的代表，这个我自己感觉到也很荣幸，作为李春华老师的一个朋友，对吧？我也作为一个书画院的一个成员，对不对？我感觉到我们书画院有这么杰出的人，对吧？也是我们的一个光荣。我别的没有什么，我就谈到今天感谢，谢谢大家。方思九教授呢，是我哋纽约书画球技会嘅副会长。方思九教授呢，亦系我哋嘅纽约书画球技会书画院嘅第一任嘅院长，依家系我哋书画院嘅艺术总监、艺术总监。方教授他提出这个桥派的理念，我认为是值得支持的。在海外的华侨，我们有我们自己的位置，我们有我们自己的立足点，我们有我们自己的目标，我支持你这个理念。
那么我们纽约书画基金会的书画院是要不断的学习，吸收新的理念、新的技巧、新的观点，所以我们决定2019年第一月，我们书画院第一个星期一，邀请李同新教授来讲课，讲一些美术跟书法。美术书法，如果你认为方便的时候，一起来，一起讲，给我们上课。一月份第一个星期一，我们纽约书画基金会书画院每一个月第一个星期一就是聚会的时间。那么你请李老师再参加我们在马街61号的文华国的聚餐以后，就来到王生仁先生这个南仁寺，给我们书画院全体同仁上课。那么第二个月，2019年二月份啊，第一个星期一，就是王教授给我们上课，王老师先生会讲给我们上课。德高望重，德艺双馨，就是我们需要，不但要需要学习艺术，还要学习做人，怎么样做一个人，做艺术家首先要做人，先要学习。那么大纽约书画琴棋会3月份，我们书画院第3月份第一个礼拜一，我们邀请伍明东名誉会长，我们纽约书画琴棋会的名誉会长来给同我们书画院上课。3月份是你，一定是你高隆重的艺术家。多谢，现场我不嬲唔敢嘅。Okay? 你不嬲同领林华会上课上足几十年，你都唔屈为我哋书画院上埋课啊，系嘛？系啊，系我哋嘅名誉会长啊，名正言顺，我哋大家都好崇拜你啊。生命德高望重，德艺双馨的艺术家，我们不用跑到北京去请艺术家回来，我们本地就有，对吧？那么首先定了这三位艺术家来给我们上课，4月份、5月份、6月份，究竟怎么安排，我们和几位副院长再商量一下，再做决定，好吧？梁董事，请你上来给我讲几句鼓励的话，谢谢你。鼓励我，加油啊！多谢你带领我哋嘅书画琴棋会嘅旅游团去参观影院，多谢你。OK， 大家下午好，我系第一次参加画展，好高兴。李春华老师邀请我哋，同埋多谢陈先生，多谢毛会长，咁啊，我又唔识讲嘢，咁啊，希望大家以后一齐努力，将发展我哋嘅中华文化，大家努力，咁啊，去以后希望大家多啲支持啲画展，多啲活动，大家一齐努力，咁啊，多谢二竹嘅李春华老师嘅画展系圆满成功，咁啊，以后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將中發揚中華文化。多謝大家。多謝楊華超同事。
阿李春华嘅老师嘅话先咁精彩咧，我就写咗一首诗贺阿李春华，系由诗法家，我哋诗画院嘅副院长间祖栋老师诗法，有请间祖栋老师上台。阿李春华老师，赞颂啊！祝福你哋，间祖栋老师，有请。我翻嚟啊！走咗啦！走咗啦！攞封纸咧，攞封纸上嚟。攞出嚟，攞过嚟，攞过嚟，俾佢去取个影张相。我攞咗佢翻嚟。攞埋钱。攞封纸翻嚟啦。先生咧就係
我哋美國書法家會嘅副主席，佢嘅特長咧寫習金文。我哋曾經睇過佢喺呢度嘅個人書法展，好多樣手嘅大草，他寫執文字，另外寫呢個金文啦、竹簡啦、秦簡啦，啊，大草啦，都是。他非常喜歡書法，每天都在練習，特別是扎古文，你要熟悉每一個扎古文，真的是太難了。扎古文對於我們的說法好像天書一樣，很難看，沒辦法弄懂。因為我的老朋友啊，大家一起都有差不多20年的交情了，专攻扎古文，这是他挑选最难的保语是进军，非常了不起，非常感谢。啊，好多谢。咁我咧就啊，还有一个我咧，就系陈托林老师啊，诗人佢即席写咗一首《忆皇书》。和阿李春华老师嘅画展，我帮佢整啊。空怀三绝九经文，字画诗词孔下尘。凤舞龙飞鹤立群，德修身老弱难停共咏春。阿陳鳳林即席寫嘅，多謝陳老師。啊，今日嘅會嚇，係我哋咧喺個網上學阿李春文啲字咧，個畫紙咧寫咗幾十首先。係 OK， 啊依家有個朋友送本詩俾阿李春文。他是写这一本阿丁日记，他的文章常常在世界日报发表，把所有的感想评论世界时事都写一个短文，都
电视这一部发表，其实这里头很多到是报纸发表的日记，非常感谢。今日嘅今日華節開幕式非常之成功，多謝大家哥啊！依家咧有啲點心奶茶啦，請大家去慢用，同埋咧一邊食一邊欣賞阿李春華嘅大作啊！多謝大家啊！同埋咧，我哋喺網上咧就國內外寫咗幾十首賀阿李春華嘅畫展嘅。我哋准备下个礼拜六嘅喺麻州海单座，大家留意去攞啊，攞麻州海去欣赏。同埋咧，诗词班咧，今日咧就唔上课，就听日一点半就上课，等大家依时。地址咧，我快速讲啦啦。系麦街7-9号，9号，麦街9号，4楼，听日。好，多謝大家，今日咁多位，呢個我哋咪公所係嘛？中環公所啦，唔係。因為嘅今日非常之豐富啊，所以時間係咁送你哋。紅門係嘛？啱唔啱獎？影相。我哋呢個展覽咧，係得到我哋李氏公所李玉田先生嘅贊助，所以咧我就有一個少少嘅作品送贈翻俾佢。多謝啊李玉田元老夫婦，多謝。企好先。裱好以后就可以了。不是那个写的那个内容。是裱好以后，来。好，大家。好，大家好。这八个字。好了，大家。好了，大家饮杯咖啡，食翻个包啦。以后带他们了，跟那个来摆一点，跟我要站出来摆一点。麦街七号，是啦。麦街七号，这里有几款？麦街七号，我同你研究先啦，几款是啦？